宝子们，今天我们吃碎椒炒蛋、蒜苔炒肉，然后这个是土豆焖五花肉，我开动啦。这个土豆肯定超入味的。这个菜等一下拌饭肯定超好吃。今天的米饭又是黏糊糊的呢。这种黏黏糊糊的拌饭真的好好吃啊！我觉得土豆是一个非常神奇的食材，它跟什么菜都能搭配得这么完美，太好吃了。碎椒炒蛋是我今天第一次做，但是我觉得它做的非常成功，特别下饭。你们做碎椒炒蛋一般是先炒辣椒还是先炒鸡蛋呢？看，今天又光盘了，这顿饭吃的我都热起来了。好了，宝子们，那我们今天视频分享就结束了，下期视频再见喽。